联合舰队和各分舰队，上海、北京、广州、王、陈、江。四、五军骨干力量，9师、18师、21坦克团，民航，34师，国内，20军、38军，皇军委办事处，国防科委，广州、成都、武汉、江西、济南、新疆、西安，社会力量，农民、红卫兵、青年学生、机关干部、工人，国外，苏联秘密谈判，美国、中美谈判，借苏力量制国内外其他各种力量，暂时和保护伞，打倒当代的秦始皇 B52 指挥班子，江、王、陈。两套警卫处，公开的李松亭，秘密的上海小组负责，新华遗存教导队。四、五军部队训练、地面训练，南空直属师工作实施，周建平负责，争取20军将、王、陈，扩大舰队，加速根据地建设，京、沪、杭、属、穗，物质准备，武器、岭、自造，通讯器材包括01工程，车辆，掌握他们仓库地点，只要军械库，情报保障，掌握三个环节，搜集、分析、上报。